哦，亮音姐就直接站在台下了呀，因为她也唱这首歌 Let it go 吗？ Let it go 不是 Let it go， sorry sorry 叫什么来着？ Let me go。哎呦，哎呦，差一点扇到那个关浩德的那个脸上。好漂亮啊！我现在的感觉就像打了石膏一样。不是，你刚刚走过来的时候啊，啪啪啪啪在旁边。怕打到他，所以我一直跟他说你过去一点，怕打到他，不要随意转身。贞姐，我要好，我站这儿然后你转个身